詩篇3章。耶和華，我的敵人何其加增，有許多人起來攻擊我，有許多人議論我說，他得不着神的幫助。但你，耶和華，是我四圍的盾牌，是我的榮耀，又是叫我抬起頭來的。我用我的聲音求告耶和華，他就從他的聖山上應允我。我躺下睡覺，我醒着，耶和華都保佑我。雖有成萬的百姓來周圍攻擊我，我也不怕。耶和華，求你起來，我的神啊，求你救我，因為你打了我一切仇敵的腮骨，敲碎了惡人的牙齒。救恩屬乎耶和華，願你賜福給你的百姓。